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做录播节目。今天是温哥华时间的周六下午，现在呢天气略微有点冷啊，这两天周末要变天了。这个正好我躲在家里跟大家多聊几次啊。今天是读信时间，本来想做玄学题目和人生指南题目，但是呢，昨天我做了那期五七之死，死人不会说话而活人会撒谎节目之后呢，反响特别强烈。大量的业内人士，包括中国医院的业内人士都在给我写信，提供第一手的资料。有的是对我进行辅证，有的是对我进行佐证。那么这些一手的情报资料，对于我本人的知识和认识提升是非常快的。我也希望呢把这些资料呢及时的分享给大家啊，我的观众朋友们，通过这些资料，无论你润还是没润，都会对全世界的医疗体系了如指掌，然后这样我们不至于在生病的时候盲人摸象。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加播这么一期中国和加拿大的医疗这个亲历者的观众来信吧。本来不想做这个医疗了，应该按着时间的话是做人生指南和玄学，我们放在明天我们做2期吧，人生指南和玄学。明天下雨我也出不去。好了，做这事儿之前呢，先跟你们说一个有意思的事儿。今天我有一个百无聊赖的观众朋友他用 AI training了一个模型，然后把我今天发的一段文字推文给我做了这么一个东西，大家听一下啊，真的有点吓着我了。你们听好，还有2个月不到就女儿的高中毕业舞会啊，而我最近还脑满肠肥，肚子很大，也没有办法抗拒馅儿啤酒、火锅、烤肉，穿不进去高定企鹅套装，怎么办？此时此刻的老王陷入了深深的焦虑。美国、加拿大的朋友们是有贾玲、马斯克他们吃的那个药的买法，可能必须吃药了。天地良心，天地良心，这不是我说的，我没有说这段话。他们做的这个声音啊，真是很好，很像。我自己一听，这不是我的声音吗？这就是我说的呀。但是除了语气和断句，和我本人一听就不是自然声音，口音、嗓音完全一样。所以这个 AI 的发展下一步真的不知道要到什么状态了。我想模拟出完全自然发音和断句的能力，对于 AI 来说仅仅是时间问题。所以这个以后什么悬赏我的那个小视频的那些东西啊，我要看科技前沿啊。如果要是科技前沿都能做出来，我就收回我的悬赏，哈哈。这样的话倒是也有好事儿，就是真的小视频出来，我们也可以说是这个都是 AI 做的，对吧？假作真实，真亦假。另外呢，多说一句话，就是朱令的案子被最高人民检察院受理了，而且是最高人民检察院直接通知朱令他们家人的。这个呢是最高层的干预。最高层是哪儿？还有一件事儿，在正式节目之前跟大家聊一下，就是你们给我写信啊，一定不要图片。就是有很多观众就是写完了 Word 之后用考评的图片，用 GPG 照片给我发过来，比如是那个叫 Nico 的今天的那个女士给我发过来，我没有办法把你的文字弄出来，你们就直接给我写文字就行了。如果你们想把它变成一个文件给我发过来，你们用 TXT 文件就是最好的。Word 文件也凑合，它 Word 文件我得单独下载之后还得copy paste 的。如果是 TXT 文件，或者直接在那个信箱里边直接写信，那个我就能特别方便的直接把它抓出来，然后拷贝到我自己的编辑器里边直接打印出来。所以 Nico 你给我写那封信呢，我没有办法念啊。Nico 问我说，他是个以前在北京，后来在上海的这样一个幸福家庭。他们家呢现在要到加拿大，老公已经拿到了卡尔加里的工签，然后已经过来了。然后他本来是想带女儿一块儿过来，结果看了《我妻之死》和王志安节目之后害怕了，他怕她是个女士嘛，她过来卡尔加里也累死了。他问我该怎么办。我觉得不是每个女人都会被累死。像我妻之死那个乔渣男那种奇葩呢，全天下的女人都会恨他。这现在啊，此时此刻，但是全天下的男人，包括老王我，从内心深处，我们就
长吁一口气，因为自打乔渣男这个事儿出来以后啊，我在我们家的地位急转直上。这个本来老婆对我不满意，我想我是有代表性的啊，就是老婆对老公不满意的加拿大这个移民家庭，基本上100%吧，老婆都对老公不满意。然后现在呢，老婆都觉得我操，我老公还不错呀，我老公至少会开车吧。就光这一条，我老公帮我开车这一条就已经秒杀这个学霸之死了。所以这个哎呦，谢天谢地啊，谢老公不杀之恩啊。所以这个就是这么个状态。所以你这个情况呢，你就放心，你既想来也可以，不来也可以。但是呢，你要是问我的建议的话，我就建议你等你老公把这儿全settle down了再来，不要着急来。因为你们着急来，你们又没有身份，你们是工签嘛，你们还没有拿到枫叶卡。那等你老公的这个枫叶卡申请有眉目了，你跟你闺女再来，这是最好的。中国就像我上次节目讲，中国人不是每个家庭都适合移民，适合移民的有这么几种人。第一就是什么都没有的人，就是体力劳动的人，生活在中国最底层，比如说厨师啊、建筑工啊、司机啊。这是特别适合移民的，就是中国的广大的劳动人民啊，这个在中国人口比例里边占一多半啊，这些人，只要英语能过关，都应该过来。第二种适合移民来的人呢，就是个人资产在1个亿人民币以上的，就是这个纯的富裕阶层。这些人如果心向自由啊，想说自己想说的话，想做自己想做的事儿。而不用战战兢兢如履薄冰，不用绞肉机的那个，不愿意再过绞肉机的那样的日子，那你们应该来啊！因为你们在全世界各地生活，温哥华、西雅图、旧金山、洛杉矶这种好城市都可以很滋润啊，非常滋润，你们不会有压力啊，也不会有焦虑。那谨慎来的就是中产阶级，尤其是肩不能扛、手不能提。这个没有学习能力、没有动手能力的这个男士的家庭啊，你们一定要谨慎。如果这个男士呢像个爷们儿，虽然可能没干过啊，这个因为在国内可能也都有一定社会地位的嘛，不会进行体力劳动嘛，但是呢，他愿意学习，而且他不以为耻。他愿意比如说家里什么东西坏了，自己捅咕能把它修好了，他觉得这个是一种成就感。在妻儿面前呢，能表现出自己这个安全感提供者承包商的这种自豪，那么你们可以来。如果是那种百无一用是书生的，就不要来了，你们留在国内的体制内挺好的。你们来了之后会受不了。好了，这就是我给你的建议啊。不用紧张啊，加拿大的生活比北京和上海实际上是要放松一些的。那么我们进入今天的第一个主题，就是中国的医疗体系。我们感谢这位在中国协和医院工作过的我的观众给我提供的这样的一手的信息。大老王您好，今天看完您火力全开前1/2喷王菊，后1/4喷乔渣男的视频，十分激动，击节赞叹。我对医院手术室流程非常熟，中间一段时间您读粉丝爱丽丝在加拿大做手术的过程，画面感是满满的。本人给你写信是想给您补上一些中国医疗的信息。简要的自我介绍，本人在00几到10几年在北京协和医院工作，后边我就念了，是他的工号什么的，电话什么的。我在10几年离开体制后，做了医疗信息化的项目，兜兜转转，现在人已经在奶奶帽。奶奶帽就是我们温哥华岛上的一个特别美的小城市啊，但是呢是老龄化的城市，特别美，图书馆好的不得了，那个市政基础建设都是绝对的发达国家水平的，但是整个城市没有30万人啊，大概20万人，就真的是没有人。美的就像天堂一样，那个城市在一个叫温哥华岛的岛上，温哥华岛离温哥华很近，肉眼就能看见温哥华岛，你站在温哥华海边就能看见温哥华岛，就几十公里，大概跟大小金门那个距离差不多。温哥华岛是台湾岛的2/3那么大，很大的一个岛。温哥华岛上的黑熊比人多，就是它岛上的第一大城市叫维多利亚，第二大城市呢就是奶奶莫。
我叫它奶奶庙，我们以后就叫奶奶庙吧。那所谓的第二大城市就是我说这种情况了，市中心的房子有的是没人买，就在市中心啊，就是王府井啊，那个，而且是独立 house， 不是公寓。为什么呢？就是人老了以后没了以后啊，孩子们都去大城市了，所以这种海滨小城啊，就出现了严重的空心化的这个状态。这就是咱们现在加拿大面临的问题。你看温哥华的人口虽然急速增长，但是离温哥华不到100公里的奶奶庙，曾经这个城市比温哥华还要大的奶奶庙，你没听错，奶奶庙和维多利亚是英联邦在西进的过程中100多年前200年前左右的时候最早期的西部的城市。维多利亚市就是温哥华岛上第一大城市，也是我们 BC 省的省会，在岛上，不在温哥华。所以呢，我们接着念他的这个信啊，他在奶奶庙快1年了，还没排上家庭医生，心情是有些沮丧的。听完大老王，我又对加拿大医疗产生了信心。那你的问题就是奶奶庙的问题，奶奶庙的家庭医生太少了，因为家庭医生不愿意在奶奶庙工作。家庭医生你到处都能找到工作，他们肯定优选大城市嘛，温哥华呀、列治文啊、本达比，他们就来了。他至少在岛上他会去维多利亚，所以他不愿意去奶奶庙。所以呢，奶奶庙的就是这个医生和病人资源比例就变得极其的畸形。其实你在大温哥华地区的话，找家庭医生是很容易的，即使讲中文的家庭医生也不难。中国医疗的缘起，北协和南湘雅都是美国人在中国播下的医学种子。就我们协和来说，起点之高在当时是堪比美国顶尖医院的。洛克菲勒基金会重金全球聘最好的医生来执业和带徒弟，培养出来的医生群星璀璨，公众最熟知的就是吴阶平。中国医疗的分层体制，先说重点。中国医疗是一种特权医疗，一如中国的许多其他方方面面，例如您多次提到的公检法资源。在一个特权丛生的特权国家，医疗怎么可能独善其身呢？以下是北京的分级：一、最顶级的，开车来接医生上门去看；二、次顶级的，某行政级别以上的专属门诊，例如副部以上的，如果想来协和，是有专门的1号院、专属医生、专属门诊、专用检查设备和专用病房。北京的其他医院也有类似的专科门诊、专属门诊，级别比协和的低一些，接待的患者行政级别就相应的下降（括弧都是老干部门诊）。三、有钱即可享用的各个医院的国际医疗部门，私立医院比如和睦家。但是这2种类型的医保是不包括不 cover 的，需要你自费或者用商业保险支付，挂号费几百到1-2千，受限于自费和商业保险。使用此类的人群非常有限，多数的患者都会使用下面4到5类资源。第4类资源，有关系加有钱的，在这个级别里，关系比钱更有优先级。例如各个医院的特需专家门诊，这我能理解。因为我有些朋友就是咱们北京的最好的医院的最好的科室的主任，我知道就是关系比钱好使。你因为他们不缺钱啊，你给他什么10万块钱红包，然后让他往前排，他未必买你面子。但如果你是他什么特别好的同学啊，特别好的朋友啊，那就不用给钱，打个电话，因为他毕竟是人嘛，所以关系比钱重要。而且我发现了个特点，就是北京那些好的中学、小学，比如说中关村啊，什么清华附啊，人大附啊，他们这些学校对于北京顶级医院的科室主任和院长的孩子是随时可以进去上学去的啊，什么片区啊，什么都不用考虑。但是相应的就是他们是一种交换资源，因为教育资源在中国，尤其是基础教育资源，它也是特权性的，所以特权和特权之间就开始交配，所以就医生和老师就开始搞这些东西了。好了，我们就接着念啊，又走题了。5、普通人能进入的普通门诊。从大的地域上来说，北上广的3级医院（括弧尤其是教学类医院），要远比其他的医院要正规，更学术，可以称得上是真正的医院。再往下排呀，市、县、乡村各级医院
越往下越乱，县里的医院基本上已经完全谈不上学术，基本沦为敛财的工具。看不好的患者就会往上跑，最后聚集在3甲顶级医院。这个我也有感觉啊！我在北京的时候去那些顶级3甲医院，哎呦，那个儿童医院，你看那个车堵的，全中国各地的家长在那儿忧心忡忡的，都有住帐篷的。在北京哦，就在那个医院外边那个街道上支个小帐篷，在这里边排着队，哎，真的就跟逃难的难民一样。再加上中国没有分级导诊体系，导致很多城市的患者越街看病，例如一个普通的感冒就去占用最顶级的3甲医院的门诊。发展趋势，在新中国建立之后，协和就交给了中国人的手上，一度改名为反帝医院。洛克菲勒基金会也停止了资助，资金投入上来说啊，相比其他医院略多，但是完全不能跟洛克菲勒基金会的投入相比了，因此逐渐的泯然众人。时至今日啊，已经与美国的顶尖医院拉开了巨大的差距。我们这种差距是全方位的，资金投入、理念、人才、药物、设备都有差距。中国的人口基数大，老龄化日趋严重，现在医保资金的篮子越来越兜不住底，所以我党来了个集中采购政策，医保局和药商的谈判可以说是直接屠杀，直接给药品的供销市场干成了残废。药品价格有的是原来的1/10，就是采购方就是集中采购嘛，就是政府给药厂的价格是原来的1/10，就是压价。那么生理盐水的价格比矿泉水压的还低，抗生素1块钱一支，种种价格奇迹。当然了，相应的药效也就开始大打折扣，开始兑水了。降压药血压降不下去，国产麻醉药麻不翻，血压还咣咣的掉。抗生素瓶子护士打盐水进去，抗生素粉根本就不溶解。下一步还要对医疗耗材进行集中采购，已经开始从量大的心脏专科、骨科开始搞起了（括弧继续屠杀，继续质量下跌）。总结，随着药品、耗材、设备的全面压价，进口产品的全面退出，医疗水平会呈直线下降。不行了，写太多了，太长老王不看。没事，你写这么好，我就给你做专题了。今天最后写一下我的几个观点。中国的医疗是特权医疗，特权来源是行政级别，关系和金钱。如果您是高干特权老干部，那你的在中国的医疗体验绝对是非常好的，绝对好过一般的加拿大人。当然，可能你在加拿大遇到的顶级医生比中国的水平高，但是中国老干部就医的普及性和高效性是加拿大完全不能比的。我这里的观点与大老王不一样。哎，那你这句话你就写错了，你跟我的观点完全一样。我一再强调，中国的医疗资源是高度集权的。那上边皇帝们的医疗资源，那部长们国级的医疗资源，那不是比我们加拿大普通老百姓强太多了。无论是效率还是用药，什么进口药用不到啊？那人家才不用国产药呢。所以咱们俩观点是一样的。我强调的是普通人啊，你普通人要比普通人。如果你在医疗体系内有关系啊，花一点钱，也许你可以享受跟特权阶层差不多的待遇。比如您举的积水潭的例子就证明了这一点。要想早手术、早住院、不排队，那您就得有关系的渠道，加您得砸钱。2，中国医疗的可普及性是以牺牲了1000万医护人员的时间、家庭和健康为代价的。3，在中国需要医疗人员的时候，你就是白衣天使。比如说在非典期间，在新冠期间，在不需要医疗资源的时候，你就是扛雷的屎。我是为医疗队伍深深感觉到不平的。4，中国投入太少啊，是看病难看病贵的罪魁祸首。医疗投入只占 GDP 的 7%， 与美国、加拿大是不能比的。人均享受的医疗支出，加拿大人均医疗远远超过中国，所以加拿大医疗肯定要比中国好。更可恨的是，我党通过舆论操弄，让患者的矛盾引向医生，经常有患者持刀砍向中国医生，这他妈也是全球独一份了。哎，这个患者就是这个观众你还真不知道啊。
中国医闹这个已经延续到了美国、加拿大了。我告诉你啊，就是列治文我们那个家庭医生诊所，我就看到诊所门口贴着一个中文告示，以前是从来没有的中文告示啊，纯中文 A4 纸打印的，就是不许进行医闹，否则我们会打皇家骑警报警。这以前没有，就最近这1-2年。就说明中国的这个医闹也过来了，因为他已经形成习惯了，见着医生就气儿粗。加拿大的医生哪见过这个架势呀，吓破了胆了，所以就贴了这么个告示啊。同意大老王的观点是，不用找关系的医疗才是正常的医疗。最后具体到张敏的个案，我是扼腕叹息，她是一个超级个体，一个英雄的母亲，不敢想象21世纪了还要在家自己分娩。我还一会儿我还特意看了一下，他那老三在家里边生的，在温哥华生的，长期的操劳应该使得他的身体处于亚健康大压力状态，这增加了基因突变的发生率。我看到了春蚕到死丝方尽，蜡炬成灰泪始干的奉献，命运对他真是不公。写到这里，我的眼泪止不住的流。哎呀 like 你眼泪也不用流啊，张敏人死为大，我们尊重他，但是他的这个选择与他本人的个性是绝对有关系的啊！这个世界没有无缘无故的爱，也没有无缘无故的可怜人啊！我这个不展开说了，这个展开说真相或者真话太伤人，我们就不说了啊！这个对了，在那个文章的附图上有一个细节，3个孩子的眼睛看向镜头，但是张敏并没有看镜头，而是看了另外一面。7. 感谢在王局频道下质疑他的人，感谢像您这样的大佬为他发声，希望他能在天国安息。我不是为他发声，我没有为张敏发声，我只是谴责乔渣男，我并没有为他亡妻发任何声音。我更多的是在我的节目里忽视他就不提他。为尊者讳吧，因为要尊重死者，我不提他。如果我要是真的提他的话，估计也不会太客气啊。如果我女儿是他的话，你们可以想象我会怎么教育我的女儿。就是人的选择大于他的努力，这是我的名言。选择大于努力，你为什么选择这样一个人做你的丈夫？你为什么选择在这个婚姻过程中选择这个无私的奉献，逆来顺受，扮演这么一个圣母玛利亚的角色呢？而这个都是要进行人格剖析和无情的教育的啊！但是人已经没了，又不是我女儿，那我就不提这事儿了。好了，这就是中国协和医院出来的这样的我的观众给我写的这个他对于中国特权分层医疗体系的这样的一个认识。我觉得呢，他有很强的一手资料。其实啊，我们虽然不是医疗体系的，但是我们也能感觉到，我们的感觉也能印证他的说法。那归根结底就是那句话，就是你的经费不足，跟教育是一样的嘛。你中国14亿人口，你在迈向中等发达国家，那么你的教育经费、你的医疗费用支出，你是应该向中等发达国家靠拢的。你不要说超过加拿大，你至少应该达到平均中等发达国家水平，对不对？你为什么不往上加呢？而你的维稳经费、军费却年年增长，为什么？这还用问为什么？这是他的问题啊，这是统治阶层的问题啊，他没有把你当人呀，他把你当矿啊，当电池啊，所以他就是这方面的投资和投入是极端落后的，就造成了供应不足。供应不足怎么办？那就排队，排队会出现什么问题？就会出现乱挤、乱推，找关系，甚至治不好之后拿刀子相向，拔刀子红刀进白刀子出的。这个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你这个资源争夺的过程中失去了秩序。好了，下面我们就接着讲加拿大这边的情况。我在加拿大治疗癌症的经历，老王你好，一些朋友推荐给我王局的采访，另一个朋友推荐我您的视频。我想跟你描述一下我在加拿大看病的经历。这是一位得了癌症在加拿大看病的女士。我在一次常规检查中发现了乳腺异常，完全没有任何感觉。家庭医生立即把我转到了专科医生，经过进一步对乳房组织的抽取检查，确定是乳腺原位癌。
我当时非常担心，因为家里2个孩子还都小，但专科医生马上给我制定了治疗方案，并且告诉我这种国内叫原位癌的癌症在加拿大并没有归类到癌症里面去，这里叫 precancer， 只有癌细胞转移出去原生长位的才成为癌症。我的手术大概等了3个星期还是1个月左右吧，详细天我不记得了。医生给我制定的手术方案是，他们会先切一段下来，那段是探测到的乳房导管中癌细胞生长的范围。切下来后，他们会把周边的组织再进行切片细化检验，确定边缘部位是否已经完全没有癌细胞。如果发现边缘部位还有，那么就会很快进行第2次手术，再扩大一些切的范围，然后直到术后再切片检测不到癌细胞为止。结果第1次手术后，医生在边缘部位发现了异常组织，也就是说我的癌细胞在边缘部位存在，于是通知我，很快安排了第2次手术。终于第2次手术后结果良好，就是没有癌细胞了，全部给它切干净了。手术后又通知我已经安排接下去的放疗医生跟我见面，确定放疗方案，并跟我非常有耐性的解释放疗的各种可能会发生的影响。放疗过后休息一段时间，又再一次见放疗医生，看放疗后的恢复情况。一路的疗程都非常的细致又耐性。我朋友跟我说啊，我自己也经常在网上看到像我这样的情况，在国内乳房是全切的。都知道女性爱美，肯定是希望尽量保留乳房的。当时我也问过医生，全切和现在这样治疗的区别。加拿大医生说，在很久以前加拿大也是全切的，但后来发现没这个必要，完全可以保住乳房，只切出里面很小的一段导管就行了。所以我真的非常庆幸自己在加拿大治疗，医生能有这么细致的不厌其烦的治疗方案，而且在我等待手术的时候，护士还帮坐在那儿的我拿了个大毛巾盖好，就是怕我冷，特地又拿了一个热风筒塞在大毛巾下边。我一开始还不知道他在干啥，热风出来以后我才明白，原来是在给我打暖风啊。我太土了，哈哈，真的太贴心了。但如果在国内治疗，一刀切，可能我就没有一个乳房了，那真的打击太大了。今天看了你的视频，你念了很多人在这里治疗看病的经历，我觉得我一定要跟你分享一下我的，也跟观众朋友们分享一下。谢谢你视频里对加拿大医疗的科普，让我们对加拿大的医疗体系更加的了解。Bell， 谢谢 Bell 啊，这个癌症这种经历不是每个人都有的，所以你能够跟大家分享你的真实感觉，这才是真相嘛。然后还有一位护士是加拿大的，我是 BC 省，就是我们这边的注册护士，在 Fraser Health 的某个医院工作，专科是重症护理 Critical Care。 老王说的太对了，一个真正好的医疗体系是每个人都能平等的得到医疗服务的机会。 Equal Access to Health Care 是写在加拿大法律里的，就是在healthcare 就是在医疗服务面前人人平等，是写在加拿大法律里边的。很多在国内有特权的人士，在国内去高干病房看诊，来了加国之后觉得加拿大医疗体系落后，是因为他们在这里享受不到特权了，心理落差很大才导致的。加拿大的医疗体系有它的不足之处，但它的优点是很多的，注重人文关怀，从患者的角度出发，提供全面的服务，包括心理、职业指导、社会工作、社工、饮食安排、社区健康指导、入户到家健康指导等等，患者想到的和想不到的服务我们都有提供啊。这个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它指的这些是什么。我有一个朋友的父亲从大连过来，拿的枫叶卡，他父亲到这儿第1个星期就从楼上栽下来了，脑梗，然后加拿大马上就要拉走，做了脑梗手术。当然全过程我为什么这么维护加拿大医疗体系，就是因为我有这样的朋友，我知道他爸爸康复之后跟我说的那段话，他说这要在我们大连我不可能有这个待遇，我这辈子什么加拿大的贡献我都没做过，我个老头都70了，我来了之后第1星期就住进加拿大医院，连内裤都不让我带，连袜子都是医院给发的。然后出了院以后，因为他脑梗了嘛，他出了院之后他要坐一个轮椅，加拿大医疗体系怕他有心理问题，有一个社工一样的这个护工，每一个星期都会来他们家2次给他按摩，
按摩腿脚，让他恢复这个肌肉，怕他萎缩，而且还推着他出去走一走，还有安排心理指导，上他们家来做心理安慰，怕他进入这个抑郁症。这个是中国完全没有的，所以他这个老爷子就是一遍又一遍的说，就是感恩加拿大，就是儿孙一定要报答加拿大。这是真实的，所以他刚才说的这些服务，想到的想不到的，我们都提供，就是这个意思。更别说这样的服务还都是全免费的，而且在这里住院完全什么都不需要自己准备，从被褥枕头到衣服袜子、洗漱用品、一日三餐、零食饮料，甚至卫生巾、小宝宝的纸尿裤、水奶夜奶，医院都免费提供，护工也是医院免费提供的，完全不需要家属陪床和护理。试问咱天朝的医院有几个可以做到这样？如果能提供这样的服务，又会收费多少？天朝做到这个的都是国级的，国级就做到这个了，国级部级吧，部级以上，副部可能都做不到这个。就是因为我老婆在这儿生了2个孩子嘛，我知道你说的真的是，你赤条条来去无牵挂就行了，你就是自己走，人家家属给你撵走的，你还在那儿陪床，你哪有机会陪床？就探视时间去探探就得了。真的是冰箱里边有一个公共厨房嘛，饮食区，冰箱里边的也食品那是琳琅满目，就跟一个家庭是一样的，你随便拿，全是免费的。下面就是另一个观众来信，我在加拿大做过无数次检查，包括最近的一次手术，和这个女士写给老王信里的描述一模一样，医生和蔼可亲，护工服务到位娴熟，印象非常深刻。最感动的是一种普通患者的被尊重。扪心自问，我没有给加拿大做一点贡献，快60了，我只打过1个月的工，但在医疗方面我享受了方方面面的照顾，并且一点没有耽误和拖延。总之这种感激我这辈子都不会忘。而且我最欣慰的是加拿大还有安乐死，当一个被病痛煎熬到最后的一个多么体面的死法，所以我移民加拿大是此生最正确的选择。再补充一句做完手术麻醉过后的刀口竟然一点都不疼，1周后伤口愈合，整个过程我满血复活，脸色红润，根本不像做手术的人，我都感觉到特别神奇。试问你自己1分钱都不掏，作为普通人这样的医疗条件你还不满意，你还想啥呢？这就是我的精彩评论区了。确实如此，如果乔渣男的这个家里的案例在中国，医生一定会问他，你是治还是不治？现在是晚期，治的话，比如说你自费100万或50万，你用靶向药100万，不用靶向药50万，然后保险医保大概只能 cover 20万，你治还是不治？那以乔渣男的性格，不用说乔渣男肯定选择不治，然后他老婆一样会死，他一句话都不会说。我说错了吗？他一句话都不会说。而在加拿大，医生非常配合他，即使没有弄出来DNA 的这个分析的结果的时候，都给他靶向药，就是死马当活马医，用最大的努力去拯救他老婆的性命。这些靶向药什么的照顾全都没收他的钱，在医院住了应该是1个多月2个月，对不对？然后乔渣男呢出来就骂加拿大医疗，把他老婆耽误死了，还各种煽情的公众号发文章，问国内的所谓的医生们，加拿大这边的医生们找他找给他老婆诊治的医生和医院的毛病，想告人家，想找人茬。今天他跟王志安采访的，今天王志安态度变了，王志安今天采访他3观很正，一直在质疑他这个目的，他就直说了嘛，我就开始就是想找点是不是对方有责任啊？就是你说这个人坏不坏？真他妈是个全面的渣，他不光是精致的利己主义，他还是全面社会渣，他是。好了，接着看有意思的这个观众反馈我们教会前几年也有一位像这位我妻一样超级勤奋又能干的女士，不幸患癌症去世了。家里有2个还没上大学的儿子，本人是 BC Hydro 的工程师，full time 上班，还包揽了所有的家务，并且一直自己动手打理房子，周末还在教会做义工。我一直觉得他是过于透支身体才得病的。最令人唏嘘的是，他去世以后，2个儿子好像也不怎么伤心。今年据说他的丈夫也已经找到女朋友了，所以不管什么时候一定要把自己放在第一位，没什么东西值得你忘我的付出。
我跟你讲，我身边也有这样一个北京人，北京夫妇有一个小姑娘，就是家里边有一个独生女儿从北京带过来移民，他老婆也是这种全职奉献，他老公英语说的也不好，但是还好会开车，就是一个北京爷，就是啥也不干在家里，他老婆一人养全家。然后他老婆就是也是类似特别好的工作，类似这个级别的 BC 癌症，然后就死了，就是也是癌症，突然就死了，很快半年不到人就没了。没了之后，因为在 BC 癌症这样，他老婆已经工作了很多年了，不是 BC 癌症，好像是什么政府机关工作了很多年了。然后加拿大福利社会啊，然后单位和国家就给他老婆一大笔保险金啊，赔了大概是100多万加元的保险金。他们本来在北京就有房子卖了，然后在加拿大买的房子嘛，这样的话就是那个啥也都不干的那个老公啊，就得到了一大笔钱。然后伤心之余，不到3个月的时间，她老公就回北京了一趟。回北京了，不用说，大概又过了3个月，她老公再回来的时候，就娶了一个20多岁的小姑娘，娶回来了，真的娶了个小老婆。整个这个时间离他老婆死不到6个月，这也是个渣男。而且呢，我们家后来跟他们家在一个朋友的聚会上吃 barbecue 的时候，看到了他那个就是他那个姨父的那个小姑娘，就是他老婆生的那个已经10多岁的那个小姑娘，那个穿的哩哩邋遢的，头也不梳，这个头发也不剪，大家能想象那个潦草的程度，那衣服也都不合身，而且那个颜色搭配也都不合理，就说明这个小妈又生了个孩子。据说就是朋友们聊嘛，小妈又生了孩子，小妈所有的精力都关注在自己的那个孩子身上，所以就是这个女孩真的是挺命苦的。而且这爸爸一点都不以为耻反以为荣，就是他一点都不觉得有问题。就是我们这旁观者，像我这样的爸爸我都看不下去了，就是你给这孩子打扮打扮啊，那姑娘毕竟爱美啊，就怎么就那么浪横着待着，别提。但是呢，就这种渣男很多的，但是这个人也比乔渣男强，因为第一他不在网上卖惨，不消费他老婆的这个死亡，第二呢就是至少他会开车，也会2句英语，做饭什么的也行啊，比乔渣男还是要强一个层次，属于比较正常的类型的里边的渣男啊，但也够渣的，因为老婆刚他妈死他就干这个，拿着他老婆的保险金，现在就不用上班，2口子都不用上班，这种人太多了。我在温尼伯生活过3年，享受过当地的医疗，就是温尼伯，就是那个我妻之死发生地啊。小儿子就在温尼伯出生，不管是孕期检查还是产后护理，医生护士都很负责，护士还会上门检查产妇和新生儿。我们温哥华也是这样的，后来搬来多伦多，现在温尼伯格还有朋友呢。我有朋友认识这个可怜的女主，说很多华人都给她捐款了，真不知道这个男主为什么3番5次把这件事拿出来诉苦，还要求打赏，不去考驾照，不去找工作，说孩子没人照顾，他的小儿子可以去 daycare 啊。我当时在温尼伯生完孩子去读语言，老公一个人上班，算低收入家庭，我们就申请了subsidy， 大概就是subsidy 是啥我不清楚啊，就是 SUBSIDY， 大概是那种贫穷资助类似的吧。孩子9个月大就可以去上 daycare 了，补贴下来几乎是免费的，这样大人就可以有时间去上班或上学。一个大男人就知道怨天尤人，到现在都不知道自己的问题出哪儿，真是个巨婴，永远不认识到自己的问题。这是女士吧？女士都恨他，全天下的女士现在都恨他。老王从女性的角度上，王局不值得我评价一句。那位丧妻男士，我一点也不同情他。一位 IQ 极高的女性选择了一位极其没有生命力的男士，才是最大的遗憾。加拿大的医疗，日本的医疗，没有比较的人压根儿不知道什么级别的好。看了这期老王的视频，激起了我讲日本医疗的体验。谢谢老王慷慨激昂的直抒胸臆的表达，脏话我都听得很顺耳。这是一个日本的女士，她的名字也是日语的。这个就说明，这就是我说的那个话题，就是我们有女儿的父母啊，一定要引以为戒。就是看完乔渣男这次这个闹剧，我们一定要教育自己的女儿，选择大于努力。就是你他妈选老公，你宁可不嫁，你都不能嫁这样的啊！你不能被他 PUA 成一个性奴啊！而这不是性奴啊，这他妈是全面奴。
下一个啊，我在萨省急诊室经历过一次阑尾炎手术，流程跟片中的网友很类似，整个过程很安心，也深切的体会到了医护人员对病人的友好、耐心与专业。世界上没有完美的医疗体系，但以我在加拿大的经历，加拿大的医疗对普通人很友好。大家都知道阑尾炎可是疾病，说疼就疼，不治就要命了。但是又不是大手术，一个小手术解决问题，所以你们说口口声声说什么加拿大医疗体系反应慢，你看这慢吗？阑尾炎手术，患者接受了治疗之后，他的反馈，真实的反馈就在这儿嘛。它不是慢，它是你不会打开，你只感冒发烧，你跑医院911去，那你是慢，你自己都自愈了，医生也不愿意看你啊。下一位啊，我想说一下被乔先生吐槽的加拿大温尼伯的医疗。 HS4C 这是温尼伯本地朋友， HSC 是我们当地最大的综合性医院，我的大儿子曾经去看过急诊（儿童的），我自己是在去年这家医院的 Women's Hospital 大龄产下的二宝，我们家对这家医院的医生和就诊环境是非常满意，特别是我生孩子的经历，我感觉跟在国内生大宝是天壤之别，我感受到了被尊重、被呵护。大宝我在国内的3甲医院生的，说当时我感觉啊，就是像个动物一样，根本就没有隐私可言。而在加拿大，就连我快70岁的老妈都在陪我产检后很放心。举个例子，我在生二宝的时候，全程有个护士就在同一个房间里看着我所有的设备检测，每半个小时就拿个冰块测试我的麻醉是否还有效。生产完了以后，还有护工特意跟我去卫生间，甚至帮我换护垫，弄得我都不好意思。但是我毕竟没有大病在 HSC 看过，但是不希望大家不要被某些人忽悠了。记得去年我在 YouTube 里看叨叨在枫叶国的视频，看到了一位患乳腺癌的女士，也是我们温尼伯的。视频里介绍了她确诊和治疗癌症的过程，我都看哭了，很感动。这位患者女士也有自己的视频频道，感兴趣的可以搜一下她的视频，叫 Sally Interview 一样的。我还关注了一位国内的乳腺癌患者女士的视频，叫做太平公主。大家如果要比较中国和加拿大的医疗，这2位的视频大家都可以翻看一下。同样是三阴性乳腺癌，并且年龄相仿，他们怎样的经历、花费、得到的医疗资源、效果，大家都可以对比一下。不需要多说，这些都是真实的例子。希望大家不要对加拿大的医疗产生偏见。下面一个啊，我是2021年，我由于便秘并伴有大便出血，就约了医生。医生建议做肠镜检查，结果一检查就是直肠癌3期。为了保肛，先做化疗、放疗，而缩小肿瘤是为了方便手术保肛，保住肛门。化疗前先需要做 PET-CT 全身检查，评估肿瘤扩散状况。从预约 PET-CT 出结果，等待大约2个月，就开始正式接受放化疗手术了。化疗放疗就杀死了肿瘤，后面直肠手术割下来的病变部分也检测不到癌细胞了。手术同时做了造瘘手术，以及肺部发现小结节太小无法穿刺检查，就又做了肺部结节切除手术。结果就是细胞结节而不是癌细胞。最后造瘘恢复手术，3个不小的大手术，在3个不同的医院接受不同项目的诊疗，一切都是医生给安排好的，都有护士照顾我，家里人根本插不上手，吃饭都是护士给我送上来，下一步要做什么都是医生护士提前安排好。为了救死扶伤啊，他们就像做研究一样对待任何有危险的可疑点，他们每个人的态度都和蔼可亲，把我像孩子一样的哄着。我曾经住单人病房，当时想，除了没有国内副部级的病房大，没有人来给我送红包拍马屁，其他真的和副部级是一样的。而我只是一个新移民，我还没有为加拿大经济做出贡献，我这样的普通人都能得到如此对待，夫复何求？现在我来加拿大快3年了，每次复查都一切正常。王菊花和那个渣男的坏无耻，老王你骂得太好了。王菊花的粉丝没有脑子好使的，除了粉红基本就是扮傻逼。其实也不能以偏概全，他们不知道外面的世界。其实王菊花本身也不知道外边的世界，这是可悲之处。
王菊花本身她并没有什么外边的世界的生活经验，她在日本也很潦草啊，她其实是类似于难民这种状态，在日本她也没有正式身份，所以怎么讲呢，就是不配其位啊，小人居高位啊，小人居高位，她没有得配位的这么一个状态。教主今天一句话点醒了我，我们家没有什么大的背景，我在东南沿海是一个不错的小县城，城市里边小，大家互相都认识，所以呢，我父母、我同学在跟我聊天的时候呢，经常会跟我说，家里边的医疗多方便啊，出了问题找了某某某，什么事儿不就都能办成了？开药啊、手术啊都不用排队，医保报销，一句话就都可以走捷径。我听了之后啊，觉得是很不舒服的，但是我不知道该如何反驳他们。现在我终于知道了，这其实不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儿，但是人在这个大环境中，我也没有办法。这是我的一个中国大陆的观众，应该是一个很年轻的小观众，他开智了啊！看老王的频道就是能开智，让你们的三观不断的出现裂缝，出现裂缝之后，管窥下一维的真实世界。好了，今天谈加拿大和中国的医疗专题就到这里，明天我们多聊几段，明天咱们都是录播为主吧。也许老王开心就直播跟大家打打屁聊聊天也说不好，好吧？那明天见。哦，对了，见之前呢，希望大家呢，见之前跟大家说一个事儿，我刚知道的，就是这个乔渣男的这个老婆，这个3孩子来加拿大，他不是学转工吗？学签转工签嘛，他们全家进入加拿大是用旅游签证进来的，就是完全是按老王半年之前给大家推荐的加拿大最佳方案进来，说明他们家这个老婆这个研究能力真的是很强，他们这个移民几乎1分钱都不用花，旅游签证花个屁钱啊，1000人民币呗，就是做一些公证嘛。然后进入加拿大之后，马上就报名，就在加拿大本地报名学校。然后报名了学校之后就拿成学签，拿成学签顺利就能转成工签，所以他老婆就上班了嘛，他老婆就是学转工，就这么一个过程。但在这里边有一个问题，就是拿到学签之前啊，旅游签证期间他是没有医疗保险的，他是旅游医疗保险。我估计以乔渣男家省钱的性格，他也没买旅游医疗保险，而且这个时候他老婆肚子里边是有老3的，你们想想乔渣男够不够渣？他们没有保险，他们就选择在自己家里生。他们那时候没去温尼伯，他们那时候在温哥华住着，他们在温哥华租那个就是家庭旅馆，大家知道吧？就是有好多 house 的 owner， 就是中国一般都是中国人，他把那个房子里边改5-6个卧室，然后租给2-3个家庭，3-4个家庭，还有一些是专门租给小留学生的，单身小留学生租5-6个，然后他能赚取收入，比如说一个月一个房间大概收1500，他有5个房间，他这一个 house 一个月就可以给他带来7500加币的收入，而且呢基本上都不交税，因为也没什么人知道嘛，都是现金嘛，或者微信转账，国内收人民币的，所以家庭旅馆特别多。乔渣男居然在家庭旅馆在家里边生的孩子，我操，这个我要知道我那天直播节目，我会因为这个事儿再骂他半个小时。他还恬不知耻，还写了这个公众号在炫耀。天哪，你们知道有多危险吗？在家里边生，而且 house owner 不会同意的，因为你要是这个屋主，你会同意有人产妇在你们家这个家庭旅馆里生孩子吗？万一大出血呢？他还在抖机灵公众号，他现在都删了。他是趁那个 house owner， 就是这个房主不在的时候，不知道的时候，他赶紧在家里边生孩子。你这个乔渣男也太精致利己了，我操，你这简直是反社会型的精致利己啊，我去。而且他老婆还就在这里，还就配合他，还真就在这屋里生。天哪，这是21世纪的发生的事儿吗？在家里边拿个盆子生孩子。还好我们加拿大医疗体系够意思，给他派了个助产护士，也是个小女孩，也不会，急得够呛。第3个孩子生了半天差点难产，然后又叫一个老护士来，然后才帮他生下来。你这不都是玩命吗？这在干什么呀？这个女的家里边没有父母吗？这个就死了这个女士，
你怎么陪着这个乔渣男玩命啊？你操，你们这是在扔飞刀啊！我操，他妈这个站在那儿头顶上顶个小苹果，还在那笑，然后另一个就他妈的往那个苹果上剁刀子，你们就不是干这事儿了吗？或者玩大俄罗斯轮盘，哈哈哈，啪一下，我没想该你了，我去，这我完全不能理解他们两口子的行为，所以我对于这个女士，同情归同情，我不分析她啊。正常女人干不出这事儿来啊，就是她老公让她干这事儿，她也干不。在上海有房子，不是无产阶级，但无产阶级啥都没有的也行，是吧？这不说了吧，这个是就颠碎我三观啊！大家都知道老王的三观很正常，我操！你说我的老婆或者我的女儿将来说为了省钱在家里生孩子，你们觉得我会我会把家烧了的？我这脾气，我这个不惯他们毛病。好，今天就这样吧啊，再见啊！大家过个愉快的周末。看老王的视频，提升素质，开阔视野，清醒一整天，拜拜。